2011年新年刚过没几天，在加拿大安大略省 Burlington 的居民 James 有点烦，因为他多年的好朋友 Dan 跑过来借钱，一张口就要3000块。听起来好像不多，但是对于一直当建筑工人出苦力养家糊口的 James 来讲，已经是个大数目了。况且他自己也有妻有儿有房贷，要借出3000块啊，是心疼肉疼。本想拒绝，耐不住 Dan 的软磨硬泡，兄弟，我这失业大半年了，穷得家里的耗子都要饿死了，就借我3000吧。 James 心里十分纠结，但是转念一想，两个人是十来岁的时候就认识的好朋友，上班上学都在一起，这么铁的朋友日子过成这样，哎，算了，能帮就帮吧。他一口气干了杯子里的啤酒，出门去银行取了3000块，一分不少的给了 Dan。可是蛋接了钱以后的下一句话差点把他给噎死。我先跟你说好啊，这钱我不会还你的，就当你送我了。郁闷的 James 听到这话，不仅心疼肉疼，还很蛋疼。两周以后， James 却对蛋说，不就几千块吗，不用还了。蛋也给他来了一拳，看你两周前那小气抠抠缩缩的样，跟你开个玩笑都开不起。这俩人啊，一边哈哈大笑，一边走上了领奖台。作为安省 Super 7彩票的大奖得主，他们和其他五个朋友一起分享了1480万加元的奖金，一夜成了大富翁啊。这个故事的特殊之处在于，和其他买彩票的一夜暴富的那种中奖人不同，这一群好基友啊，其实在8年前就已经中奖了。可是在中奖以后，这些个百万富翁继续在工地搬了8年的砖，而彩票局啊，为了给他们送钱，嗓子都喊破了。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这个漫长的寻找百万富翁的故事是从2003年圣诞节刚过的那个购物狂欢日 Boxing Day 开始的。一名叫做 Catherine Chong 的年轻亚裔女子来到彩票中心办公室，她从包里取出了一张彩票，这张彩票啊，购于安大略省 Burlington 的一间便利店里，可能中了刚刚开出的 Super 7彩票大奖，奖金1250万。工作人员把这张彩票在机器上扫了一扫，机器马上发出了美妙的中奖音乐，头奖。根据程序，博彩局下一步就是要核实这个中奖人的个人信息，准备开出这个巨额支票了。然而在核查过程中却发现，出售这张彩票的便利店老板就是 Catherine 他亲爹。这个事情在法律上其实没毛病，但是保险起见，工作人员提出需要对这张彩票进行额外的核查。没想到这个妹子眼见兑奖不成，反手就请了一个咄咄逼人的律师，之后一年里在彩票局撒泼闹事，把上上下下连带清洁阿姨的头都吵破了。最后彩票局举白旗投降，妹子自己有别的全职工作，在自家店里头买张彩票的确不违规，而且这段时间啊，怀疑归怀疑，也没有别的人跳出来说这个彩票是她的。更重要的是，这个妹子和她的律师是太烦人了，天天这么扯皮，我们还工不工作了？算了算了，这钱啊，给谁不是给吗？他们给 Kathleen 开出了一张1200万加币的支票，这个事儿就算结了。拿到钱以后啊， Kathleen 辞了工作，以逛街、美容、享受美食为新职业。他的老爸老弟也关了那间便利店，搬进了多伦多郊外 Oakville 的一处价值130万的大宅。不久以后啊，又在不远处买了一栋200多万的房子，等升值。但是 Chong 一家却没想到，这样的幸福生活并没有永远的过下去，而把他们从天堂拖下来的是个八竿子都打不着的老头 Bob Edmonds。 Bob 这个老头啊，生活在人口还不到800人的安省小镇 Cobequank， 在省电力局勤勤恳恳当了35年的绘图员。也许是为了纪念这份工作，他从入职的那一周开始就固定每周一买一张彩票，用的数字是自己、老婆还有儿子的生日组合成的7位数，一直到退休以后都没停过。2001年7月27号 Bob 买的那张彩票呢，在交给收银员验证时，听到机器响了2声，意思是这同一张彩票其实中了2个奖，但是收银员却告诉他，他只赢了一张免费彩票。不过出于这间店多年以来的信任，老头觉得可能是自己听差了，没有继续追问下去，于是又用同样的号码买了一张。没想到不久以后啊， Bob 小镇上有人中了25万的大奖。中奖人呢，
竟是那天帮他检查彩票的收银员，而那组中奖的数字则更是熟悉，分明就是自个儿买了几十年烂熟于心的那串七位数字。这时他才回忆起那两声中奖的提示音，才意识到当时那张彩票应该是中了两个奖。加拿大很多彩票呀都有一个 extra 的选项，是属于附加奖额外抽取的，所以一炮双响经常能够遇到。结果那个收银员只给了他那张免费彩票，把大奖偷偷给闷了。鲍勃老人家马上给彩票局打了一个电话说明情况，自个儿的彩票被人偷了，领奖的那个是假的。他把老婆孩子连同一个律师全部拉上，跑去了博彩局中心，刷刷刷的排出三张驾照。你看看，我的生日、老婆的生日、孩子的生日，这几个数字排出来是不是这个号码？而且他还指出，过来领奖的那个就是店主他老婆，是店里的全职收银员，违反了销售点的全职员工不能够购买的规定，根本就是无效领奖。那边店主一家呢，也绝对不会让道口的肥肉给飞了，开始撒泼犯浑。谁规定了我不能用这个号码买彩票了？我跟你说，我做梦梦到的，我就是这么任性，偏要用这个号来买，你咬我呀，咬我呀。他还拉了另外一个人过来作证，说他老婆不是全职，甚至不是员工，就是偶尔过来坐坐，忙不开的时候呢，帮忙收收钱，根本就不开工资的。最拼的是啊，这俩居然还拿出了一份离婚协议，上面白纸黑字的写明啊，在老婆领奖的时候，两个人已经离婚了，不属于亲属关系了。这样一家子无赖，在那个才800多号人的小镇上，自然引起了公愤。老头的邻居、朋友、前同事，甚至不认识的人都为他鸣不平。那间便利店的生意啊，是一落千丈。大家宁愿多开车去很远的地方买东西，也坚决不去他家了。好在老头手里还有一个杀手锏，还记得当时他赢得的那张免费彩票吗？老头当时啊，还是以同样的号码拿下的那张票。后来啊，这样那样的闹心事出来，完全把这事给忘了，一直好端端的折好放在他钱包里，动都没动。这下就派上了用场。根据这张彩票一路追踪上去，会发现啊，他跟那张大奖彩票是同一个源头，同一个时间，同一个地点，同一个号码。你还有什么话要说？在经过仔细调查之后，安省博彩局向 Bob 发放了他赢得的那张25万加币支票，并且向店主一家人追回骗取的奖金，不仅要如数返回，还要根据比例交付利息，而且还要以恶意欺诈为名对他们提出起诉。黑心店主在小镇上是人人喊打，最后不得不卖掉了小店还债。 Bob 的故事啊，并没有到此结束。拿到钱以后，他继续在跟彩票局打官司。他认为彩票局在发放奖金的时候没有核实啊，店主老婆在填写表格的时候到处都在撒谎，还是把钱给了他。这样的漏洞如果不堵死的话，天知道还有多少蒙在鼓里的倒霉蛋被人给冒领了。这个官司前后进行了快4年，最后啊，以老头和彩票局庭外和解告终。彩票局呢，支付了一笔数目不详的赔偿金，但是要老头来封口，不许再跟外界说这个事儿。可是不管老头说不说吧，这个便利店店主偷顾客彩票的事儿，早就已经传遍了全国。 CBC 国家广播电台还为此专门做了一档调查节目，里面请来了多伦多大学的统计学教授 Jeffrey， 从数学的角度来看这个事情。结果根据他的统计发现啊，从1999年到2006年，在安大略省一共有5713个幸运儿中过彩票大奖，这里面呢，有超过200人最后发现啊，跟卖彩票的便利店有直接关系，很多是在店里头工作，但不是直接搞销售的员工，比如说上货的、送外卖的、清洁工等等等等。但是如果以纯数学的方式来计算，即使这些便利店的外围员工都是彩票狂人，每次买5张，每周买买买，一次都不落下，他们中大奖的人数应该在57人左右。结论很明显了，如果不是这些员工全部自带中奖光环，那么原因只有一个，那就是他们利用职务之便偷取客人的彩票已是常态。他们日日偷，月月偷，年年偷，每次都趁人不备黑下几张来，这个基数上去了，中奖的概率啊当然会高。鲍勃老头的遭遇啊就是个现成的例子。2006年10月25日这期节目在电视台播放，在加拿大全国掀起了轩然大波。很多人看了以后都在琢磨，
我去，搞不好我应该是百万富翁来着，被人黑了都不知道。在强大的舆论压力下， OLG 彩票局宣布啊，会对这类事件进行一次彻底的调查，翻出之前那些有疑问的中奖案例，一定要确认里头是不是混着李鬼。这些被怀疑的案例中，本文最开始出现的 Kathleen Tron 一家首当其冲啊。绕了一大圈，故事终于绕回来了啊。预感到这种豪车豪宅每天睡到自然醒的日子马上要结束，而且啊，弄不好还有一家全部抓去吃牢饭， Tron 一家决定先下手为强。他们用的还是好几年前那个法子，找律师先告他个满脸花，兜里已经多了1000多万，他们的底气啊比头一回足了很多，连律师啊都一口气请了3个，走路带风，跟黑社会寻仇似的。但是安省彩票局并不惧，我们这边啊有个叫做 DART 的黑科技，你再多的律师啊，来一个我灭一个。原来啊，这个全称叫做 Data Analysis and Retrieval Technology 的东西啊，是一个超大型智能化数据分析系统。这个机器判断的根据在于，买彩票的人啊，其实是有一定的行为逻辑的。这个应该和人的心理有关。这些人购买方式看起来随意，但是里面的很多人啊，很多时候是一个链状结构，一环套一环的。比如说啊，某个路人甲在 A 地买了一张彩票，然后呢，晚一点在 B 地扫描了是否中奖，然后又从 B 地买了一张，一个礼拜以后又在 A 地扫描。这说明这个人啊，跟这两个地点有非常紧密的联系。如果再分析一下具体的时间，就非常容易推导出路人甲在 A 地工作 B 地生活的结论。就跟警察办案会通过证据来对嫌疑人有一个侧写一样，通过分析这些彩票的购买数据，也能够对消费者进行一个侧写，每个轮廓都独一无二。这个 DART 系统里面储存的数据高达12亿，覆盖了1999年到2006年安省所有彩票的销售和中奖兑现，连那些扫描但是没有中奖的彩票都包括在内。这个系统为了甄别彩票拥有者的真假，还设计出了一系列的问题，其中包括你买彩票的频率如何，每次大概花多少钱，你有没有什么特别喜欢的数字，在什么地方工作和居住呢，喜欢在工作地点买还是在家附近买，喜欢自助检查是否中奖还是请店员帮忙，最多一次中过多少钱啊？这些问题层层深入，如果对方答错了一条就会自动转到另一条，如果3次出错就自动算作出局。在这样强大的黑科技下，创一家子很快就跟上了非诚勿扰一样，刷刷刷的被全灭了灯。主角 Kathleen 甚至说不出那张中奖彩票到底是不是张免费票。他们还想继续犯浑，在人权隐私权上面做文章，但是被彩票局直接给怼了回去。我们网站上 Terms and Conditions 说得很清楚，你要领钱就得接受我们的系统调查，不配合自动算作弊，你回答不出问题也算作弊。2007年安省彩票局正式向创意家追讨1250万加币的奖金，提出的条件是如果他们能够老老实实如数奉还，就不会被提起欺诈和盗窃的起诉。结果这一家子宁死不屈，一分钱不吐，而且在之后的调查中啊，发现他们已经将奖金中的1/3在过去的几年中分期分批转入了韩国的一家银行账户。没有悬念的，创意家全部成了被告。其实这个案子啊，前后取保候审扯皮跨国追讨了快5年，最后以3个人分别被判5到10年而告终。他们名下的名车房产全部充公，但是那些被转移到海外的钱啊，最后被追回来的还不到1/10。Chong 一家呀得到了应有的惩罚，但是这个事儿还有一个最大的悬念，那就是真正的赢家到底是谁。DART 系统分析的结果是啊，这个人在过去的几个月里在安省南部好几个地方买过彩票，但是却固定在 Burlington 这家便利店检查是否中奖，所以这个人应该是住在这附近，但是工作地点并不固定。而且从一次购买好几张来看，很有可能是一群人在一起买着玩。但是这个系统再牛逼，也不能够点出这个赢家究竟具体是谁。而且这个人每次都是用现金来购买，无法追踪到信用卡或者银行卡的信息。时隔6年多，也找不到任何的监控录像。而最有可能知道的创一家子嘛，当然是不配合呀。所以只能采取最笨的办法，打广告。中奖的那谁谁谁，
1000多万呢啊，别犹豫了啊，赶紧过来领钱吧。这广告一打出去，马上热线电话就给打爆了。这种天上掉馅饼的好事儿，大家都想试试看。彩票局前前后后一共收到了600多个电话，但是这些人啊，最后通通倒在了 DART 系统的问题上。一年过去了，得主还没有出现，彩票局的人都开始觉得搞不好啊，这个中奖的人福薄，领钱以前呢就嗝屁了，没命花呀。可是实际上，这些时来运转的民工大哥们还在工地努力搬砖呢。时间就这样推进到2010年11月，本文最开始出现的那个借钱过日子的 Dan， 他的姐姐啊，在一个多月前诊断出患了脑癌，医生说大概只有2-3个月的时间。两姐弟的关系一直很好，加上冬天建筑业啊，本来没什么事儿干，于是 Dan 干脆辞掉了工作，天天在医院照顾重病的姐姐。为了给姐姐解闷啊， Dan 每天都会把送到病房的报纸读给她听。其中有一则新闻啊，就是有关冲一家盗窃顾客彩票东窗事发面临起诉的事。末了有一行小字儿：这个大奖的得主啊，现在还没找到，希望有人提供线索。Dan 看着新闻配的那个图片很熟悉啊，这不就是咱们家楼下那便利店吗？他把这个事儿当成笑话讲给姐姐听，姐姐对他说，说不定是你哦，不然你去试试看吧。粗线条的 Dan 哈哈一笑，哎呀，怎么可能嘛，这种运气怎么可能发生在我身上呀，我才懒得去浪费时间呢，有那功夫啊，还不如多陪你说说话。到了12月底，姐姐的病情越来越严重，她的生命就像蜡烛一样马上要燃尽。在一次长时间的昏迷以后啊，她难得清醒过来，对病床前的弟弟说，我刚刚做了一个梦，我梦见你有钱了，过上了好日子。她用了最后一点力气握住弟弟的手，你还是去试试吧，万一真的是你的钱呢，你要是能过得好，我也能放心的去死了。说完这话呀，她又陷入了昏迷，这次再也没有醒过来，在6个小时以后去世。料理完了姐姐的后事， Dan 拿起电话拨通了彩票局的热线，就当为了姐姐最后了个心愿好了。第二天啊，联系他的却是安大略省警察局，过来要领钱的人实在太多，彩票局啊干脆让警察先来干第一步的海选，让那些想要浑水摸鱼的人啊直接把这个念头扼杀在摇篮里。一直都在干体力活的 Dan 其实也不是个心细如发的人，面对警察的初步询问啊，他一时间也说不出7年多以前具体在哪儿买过彩票，买了多少，中了个啥。就当警察觉得啊，这可能又是个李鬼的时候，他突然一拍脑门，我留着我的工资单呢。像他这样的建筑工人啊，老板都是按工程按时间给他算钱的，所以他每周的工资条上非常清楚地写明了他在哪儿做工，上班时间几点，下班时间几点，中间休息了多久。这么一对比啊，刚好就跟 DART 系统里面全部对上，甚至能够精确到具体哪个小时，那就是吃午饭的时间买的。而且更有利的一个细节是，他跟他的朋友们中午都习惯就近找个 Tim Hortons 吃午饭，找出来的零钱呢交给 Dan， 让他去隔壁便利店买包烟的同时啊，买几张彩票。根据这个线索啊， Dan 没费多大力气，带着警察一家一家指出了买彩票的店，这个契合度啊再度达到了100%。这个调查前后进行了快一个月，在这期间啊，彩票局和警察都要 Dan 不要乱说，尤其是不要跟其他几个中奖的人说，先等最后的结果出来。可是心里放不下事的 Dan 啊，却被这个秘密弄得是百爪挠心，每天一睁眼都想赶紧去通报给那些好朋友，不要搬砖了，咱们发财了，但是又不能说，好闹心啊。于是他想出了去跟好朋友借钱，然后开玩笑不还的这个法子，暗示一下他，很快啊，这个钱啊，对你来说就不是个事儿了。2011年1月27日，这七个好朋友啊，终于得到了那张晚了8年的支票，加上利息，总值成了1485万。出人意料的是啊，他们并不觉得等了8年才拿到这个钱是个坏事。如果真的是当时的他们中了奖啊，那些20出头的毛头小伙们可能直接一飞机坐到拉斯维加斯，花天酒地烧钱玩了。但是现在这几个人啊，都成熟了很多，大多数人呢都有自己的妻儿家庭，这笔钱啊到来的其实更有意义。最后啊，想跟大家 share 那个 Bob 老头曾经说过的一段话： If you're honest,
There's no guarantee that people are going to believe you. But if you get into some kind of a problem and you're not honest, boy, you bury yourself. You get deeper and deeper in trouble and you can tell the whole world that you're honest, but nobody will believe you. 感谢收看 MR 档案。如果您觉得视频还不错，别忘了点赞、订阅、支持一下。下期再见。